大家好，我名字叫王子月，我是安华中文学校三年级的学生。今天我给大家背两首诗和一个顺口溜。第一首诗叫《静夜思》，唐·李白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第二首叫《春晓》，唐·孟浩然。春眠不觉晓，处处闻啼鸟。夜来风雨声，花落知多少。第三首还是个顺口溜。乌鸦在黑猪背上说黑猪黑，黑猪说乌鸦比黑猪还要黑，乌鸦说它身黑嘴不黑，黑猪笑得嘿嘿嘿。最后祝大家新年快乐。